大家好，我是狐狸，欢迎收看本期剧情视频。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们。说起鸟类，大家一定不会觉得陌生，因为基本上每天都能听到小鸟叽叽喳喳的声音。那你知道世界上最重的飞鸟是什么吗？鸟类发展到今天已有9021种，目前最重的鸟类是鸵鸟，体重最高已经达到了160公斤以上，身高达到了2.7米。不过鸵鸟早就不会飞行，现在还能在空中飞的还是最重的鸟，就是这个疣鼻天鹅了。疣鼻天鹅是一种大型游禽，浑身雪白，脖颈细长，因前额有突出的黑色油状物得名。其体长可达1.5米，翼展可达3米，体重可达23公斤，是天鹅中的佼佼者。看到这个体型，不少网友表示，这一锅是炖不下的，2个锅才行。疣鼻天鹅因为体型的问题，在陆地上行动非常笨重，不过在飞行上绝对是一把好手。可能有小伙伴会疑惑，几十公斤重的天鹅真能飞起来吗？事实上是可以的。这只天鹅不仅能飞上天空，还飞得挺高，飞行高度可达8000多米，比部分飞机飞得还高，也怪不得癞蛤蟆吃不上天鹅肉了。但是在鸟类历史上还不算什么，已知的最大鸟类是桑氏维齿鸟，其体重已经达到了50公斤以上，翼展可达7米。但令人惋惜的是，这种鸟类2500万年前就已经灭绝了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